啥物日子？2005年，互你看免钱。无啦，因伊是不可免钱的。好，今仔日又互你看免钱啦。但过吼，我头先还说，因为我头爱赚钱啊多啊，来台北市西里库那边，所以西里库那啊，要是我定人讲讲到伊咧，是因伊学做 CP two 啊，但是后底第二就是学做市内观光游览，啊，但是我讲的是你讲的西里库那，啊，我头先要去问人接个阿多的钱哦，真阿多咯，规矩啊，我是台湾人，身体是够用。那也沿路避讳，啊，所以都拢无啥要去甲你看医生是无？我唔是那个避讳，因避讳是何做元气大补胶。元气大补胶是贵一种台湾的植物所产生的，经过加工制作了后，变成台湾的树林。啊，你两个补入了后吼，就是三星元气大补胶，啊，佫食了。这个元气大补胶会乎你。袂忝袂辛袂爱困，可以为台北开车到高雄。虽然这个路途300多公里，但是你感觉拢袂忝袂辛袂爱困，拢要歇。啊，你是暗时吼，你拍麻将拍通宵吼，你若晚过一日，你倒来树荫上吼，这个关闭台北就袂好哩。我哩感觉袂忝袂辛袂爱困。人吼无食吼，就爱困吼，啊，就精神较歹，就会放起互你搞，啊，你着三顿无食，啊，你着自封一个吼，互你暗时哦，赢到安尼吼，一个嘴啊，笑嗨嗨，唔晒晒。啊，伊这吼，我拄着讲袂少残量，有咧热量着无？这热量吼，互你搁较寒天气，搁较冷个冬天，感觉汤肉底拢唔惊寒衰，哇，够实在。哦，这个我听到一个嘴啊嘴啊，哦，啊，你这台湾的市民真爱超用，啊，面对对位有咧面，我坐来看看，我好，我带你来一个所在，即卖咧所在，足侪所在，足侪所在，来咧所在，我来做，我来当做观光夫啦，就阿东啊，拢邀伊讲，爱指定要去遐看，爱来这些，遐拢有一块粉面蛋，唔是粉面汤啦，吼，粉面蛋，啊，这粉面蛋，粉面蛋。每一个粉面蛋内底上少拢有噪音啦，迄噪音较小，身材真好，打扮较窈窕的。啊，是安怎咧？我见你本来讲的粉面蛋，因为哦，因拢粉化真高啊，汤水嘛抽真重。啊，所以哦，可能台湾潮州汤迄特殊的方面，淋起来了哦，迄个粉面哦，所以我讲迄是粉面蛋。啊，所以讲哦，迄个多功夫呀，我你爱坐来，但是吼、哦。这个粉面蛋的草根啊，因为着要吸引、要成吼，吃起当地个伊个伊个台湾潮汕吼，因市场，平常嘛拢嘛穿甲足少的，拢嘛在穿衫啊裤吼，啊唔当时啊，啊唔当时，啊唔当时啊，可能大一领，可能披一领吼，透明的困衫，我来见我拢无穿哦，啊我本来穿个短的平时裤。迄阿都我听到安尼吼，安尼去二公要叫阮遐出来。我阿讲吼，即摆吼，即个台湾树荫长吼，较早不安全的时候，迄个风太一个济吼，啊所以迄个台湾迄个植物咯，去透过透过山坡室外，所以台湾树荫长减散吼，迄个山村也减少，即一百棵树代表阿要三两。啊，有一个迄个十波的吼，啊一个迄个青虫，伊就讲话三两块都见高标，我开始啊，一百波袂开始走，迄头边都好死唔死，哇！我正经话披一领安尼套面的，迄个困衫，这个十波的一百波一条，头边也是一条毛衣，伊就问穿，哎，啊你这面大一百波三两，你两条一条，我给你三两啊，手提一条，另外两个在我身躯顶头，你面你看你当看。嘛袂当摸，嘛袂当扎，来当你看咧啊！啊，你敢无看？我只当我听，还佫较客，我听得着。好，我带伊来，啊，我有一个车坐，啊，走去，我带伊去往了。因为迄市市场拢是伫菠萝边啊，啊，伫菠萝边哦，你看迄个短短啊，那上百公顷啊，迄两根枝啊，甲看哦，哦，迄是。不能上当啊！你当讲安尼玻璃安尼，讲哎呦，安尼出事安尼啊！啊是安怎生意咁遐好？我就看下伊做啊，都哎呦，安尼啊做，我都是啊，有迄个呢皮质呢吼，透明呢吼，婚纱，我咧，咁几个人穿，
你刚才留下个泳装呢，三点四秒吼，啊，开始打，紧，我不会炸，他早晚哦，你要紧紧打，紧紧讲话，啊，那个早起来讲，哎，阿伯啊，啊，你是要买偌济啦？无啦，啊，阮这两个也无食，台湾秋天长吼，啊，阮安尼看讲袂使，伊讲袂使你啦，安尼看。我两天嘛，给你看了呀。恁两个人，一个人，同我来提一包，无吃嘛，同我来包。啊，两个人两包提出来，啊，两提出来，我是要叫你头家跑掉。哦，神仙兵呢，醉酒喝烂啦。哎，连什么标差不多啊，我给他照出来，我包。两包好，小姐，两包，两包，两包好，啊，两包，啊，两包确定，啊，你即摆一个人两条，啊。一人订单是一张顾客讲的吼，伊就讲，哦，我就讲，伊就讲，安尼等第二日，哇，你要讲啊，我知影，迄两条我袂当买啥，好，安两个人两条，两条嘿嘞就来，哦，我这两条接你嘛，好好啦，稍等我哩，稍我哩，啊，多我们试下看卖，我提来，不过我一直上天这里，我就很早的，我上面啦，多我顿时我就想，咱台湾这个风味大吼，虽然讲即摆是啊，多做爱看，一般功夫啦。啊，唔过哦，这个到底是对咱台湾的形象好阿歹吼？今年有诶拢乌人病吼，会影响着环境污染嘛吼？啊，刷着个，这个公安呢，这个查某囡仔去请假呢吼，所以我一直咧想讲，到底以后哪有外国人来是咪搁要带去？啊，唔过吼，为着要趁钱咧吼，嘛我多咧。啊，唔过上好是讲会当看免钱啦，啊，结果干咧一两两块两百块啦，实在是真艰苦。来，咱看免钱好，肯免钱，互你看免钱蛮好了吼。两千零五，互你看免钱，那嘛较好康的代志。啊，即个大家嘛拢爱知影，讲较好康的代志，了知影是啥物代志对无？原来就是婚姻。我感觉咱个演讲吼，是足重要个，起码就逐个人要注意，查甫人爱婚礼，查甫人惊婚礼，所以这是一个真好个开始。啊，伊个内容呢，伊佫用伊家己个故事，带伊个客户去看这个小姐。我感觉伊这伊规划个吼真顺，啊，伊个语言真水。你当发现伊用真侪压力在讲话，对无？啊，伊语言呢，一点唔在讲，真系水得唔够。我感觉伊语言这方面吼，这个真好。啊，伊个内容呢，我讲过，内容，内容，啊，佮伊个结尾嘛真好。伊结尾，把咱提前了吼，迄个分别对咱个环境。啊，对人的影响，大概大部分人爱比较细，低头唔拉，就是啊，唔拉就百公里哦。所以，我一定是两千班哦。这是第二，最爱真好的所在。我拄啊，甲阿你一个保护，唔过吼，总是爱甲伊建立一个偏观，无吼，伊会安尼唔知欠到底。我感觉伊在讲时阵吼，迄个速度较紧淡薄，因为你也知影讲，观众吼是逐个人拢对迄个语言吼做了解，亲像我着听到淡薄个用讲啦。啊，另外就是讲，你个伊迄语言，身躯个语言真好，毋过有一个所在，你若是讲，佫少。你咧讲小姐时阵哦，可能安尼小姐，安尼更加有分别。相对是嘛，我感觉这是一个真成功的笑亏演讲，我感觉就好。啊，后边吼，我希望搁听着搁较侪这款的演讲，尤其是这款。要提醒恁大波人的演讲。真感谢这个机会来为你为您朋友做一场评论。第五，昏迷党。哦，什么叫昏迷党？我真的是第一次听。
互我心心要想要着看，伊要若解释分味感，一个开头开了真好，伊用一个阿多啦，阿咱本土文化变成来适应，咱带入这个故事，职业主妇当中，伊有介绍阿多啦，阿咱当变成来熟悉，去小度过年。啊，结果拢甲人解释真详细，所以条理真分明。你虽然看伊手势够赞，伊安有悬有低，嘛这边嘛照顾着，这边嘛照顾着，整体表现是也真正赞。过来你看，伊有道具嘛穿了真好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两个冰人吼，袂少人看，因为人捌食过。所以这加分真多，条理分明，这主文来讲，予咱有一个真深的感受，所以咱听了真顺，哦，咱听了拢无压力，一只，大家拢有一个感受来讲，冰冷的本土文化变哪来？我在冲击一只个部分，伊慢慢啊，把人解说伊个困扰所在，即个某一只可能深深的来反省一个所在。伊个开头、甲伊个主文、甲伊个结尾，拢表现得真好，而且伊即个若去参加笑归车队，绝对是第一名。听到对无？有。所以是啊，真好诶演讲。不过一只我一点小小啊建议，当然咱是台语演讲，尽量放台语。再来，咱服装诶部分尽量适合甲你诶角色，较配合诶。咱诶手势是头壳卖安尼啊。哦，这部分，那你会使搁较开放，来甲观众互动，这边的部分会使搁来当问者。我相信你绝对有法到成为一个成功的演讲者。以上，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啊，我唔知你好多是看到什么，我看到是一个网络发生，而且这是咱台湾的文化，很伟大。分泌的脏到底是在啥物？不是泌尿，也不是泌尿，是在分泌。分泌，予人的联想，就敢若亲像机理吼迄种物件，但是佫毋是。结果是咧讲平衡设施。吼，我感觉讲，咱演讲者确实是一个古奇，是个王老先生，甲咱用即个遮尔乡土味的方式，甲咱台湾文化来推销出去。伊内底用即种真趣味的方式来介绍平衡设施。我咱的男性朋友呢，感觉讲的呢，伊个低歌拉嘈嘈的，就是最拉嘈嘈的。所以我讲，伊这个部分是非常的成功哦。啊，但是伊推销就是咱台湾人，伊推销是外国人，所以讲无紧，尽量甲外国人我来台湾，大家消费，大家把钱留来台湾，这是真好的。啊，搁再配合着讲咱的演讲者呢，伊是丰富的肢体的语言，而且啊，行来行，所以讲是。一个真正成功的广播生吼，不但是网络生，也是广播生，而且嘛是一个真好做戏的做戏啊吼。啊，所以讲这是我真够肯定的一个所在啊吼。啊，当然伊嘛是有小小的一个缺点吼。小小的缺点就是讲，伊给我的感觉就是讲，伊规个故事内底呢，敢若亲像是咧演一出单元的连续剧。什么是单元连续剧？台湾的小剧就讲强强出现，强强结束。即个但是咱头一个有小可关系，到后边嘛小可关系。啊，这嘛是成功的所在。我唔知是讲这是优点还是缺点。一开始就是把迄个平衡设施哦，讲咱的什么球员层啊，吼啊，什么软体在补贴吼，第二边，第到尾来讲是咧第平衡点啦吼。讲不平吼，阿高啊吼。哦，啊，到尾是讲用药，讲已经用低的高度落车，换的是电梯不了。然后把咱真想
想象的迄个空间吼。我相信讲，这个部分吼，如果讲若是讲继续安尼来推广出去咧，我相信讲，这个咱台湾文化的这个濒临消失的文化，后摆咧一定会变作世界遗产的一部分。